京。还好吗？好。夸我帅啊？嗯？夸我帅啊？有点脸。我的娃哈哈都滋儿都完了，我帅吗？今天我们两个要去拍照，约了一个朋友去拍照，省得总说我们没有照片可以发。好像拍了以后你就有好多照片可以发一样。做做呢？怎么就做做了？一到沙会来就要吃烤冷面，饿了吗？正好每回到沙会我感觉都是饭点，正好吃一个，然后我们再去拍，这样有干劲。就带上。你是出来拍照还是出来吃的？今天吃点饭。你看我会拍照。今天吃相很好看。嗯，很难看吗？就是你的吃相好看。好。好。来，第一位，三、二、两、三。这个我们一起拍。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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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到了，厦门真的算是影视基地。对啊，每年拍的电影也是很好。阎良还在这个城市，一刀天堂，我今天刚刷到了一个城市。哪两个城市？就那个三个小孩的那个吗？隐秘的角落。对啊，我也不知道他叫什么。好，冷酷冷漠，不许笑，憋住，不许笑，不许笑。露袖子可以吗？随便，你想干嘛干嘛。好，只要不要僵硬的摆 pose。不要侮辱我，不要给我压力，刘玉达。好。你可以笑的吗？好，笑的我尴尬。多动动嘛，动动手，动动脚。等一下，尝尝。不要老玩袖子了。嗯嗯。不要说了，不要给我压力。压力你高着吧。在我的指导下，终于没有那么僵硬，终于没有那么僵硬。后面这个景特别特别好看，对吧？游客照标准，真的特别拍的。别眨眼。神经病走了，这是你们的东西吗？是你们的东西吗？是猫砂，怎么可能是猫砂？是个屁猫砂！你不累吗？拍一天？累啊，这是那回家就拼高达。没说要拼，我就是开开看看，就是因为累才需要一下高达的快乐抵消我的疲惫啊！你别拍我了，你赶紧去选片吧。看刘明达昨天新买的黑背心，特别满意。街边下棋大爷同款，现在在选片呢。我们拍了700多张，选出来25张，可能还要再少。所以说，别催我们发照片了，你知道出去拍组照片多不容易。有小伙子又得咽炎了。爸爸爸爸，还疼吗？不说话可就是正常的时候还好，就是吃东西或者喝水的时候特别疼。我就给你煮个冰糖雪梨吧。我还给你倒啊。
嗓子疼还能影响到手。哪儿都不舒服。臭美，真能臭美。我的这手好看。好看。好看。你是第一天穿这个，还是活动当天穿，还是第二天穿这一件？活动当天穿啊。要不你活动当天穿这个吧，这个也好看。不行，活动当天要穿，不能穿卫衣。为什么呀？我要穿的正式一点。那咱们俩就穿的一样啊。一样就一样的。你想啊，咱们俩长得本来就差不多高，然后还穿的一样的衣服，这样别人看到了就忍不住要比较。你怕别人说我比你帅？你看你怎么这么想呢？无论是大家觉得你比我帅，或者你帅，咱俩都没有力，所以说咱们俩就一起帅不好吗？你穿这个也帅。你怎么那么没自信？我喝的是矿泉水，给大家三秒的时间猜出来今天喝的是什么。三、二、一，冰美式。我们几点去找女朋友吃饭？他马上下班了，我们喘口气就去。吃什么呀？不知道，听人家的安排。哎呀，对，还把给他的礼物拿出来。今天晚霞好漂亮。嗯，好久都没有看到这种黄色的晚霞了，在镜头里面还有点粉，是吗？嗯，是北方的气息，好开心。见朋友开心吗？开心，当然开心了。主要是北京秋天的天气特别特别好，特别特别喜欢。很久没在北方过秋天了。对啊，今天我们早点睡，明天还要参加活动。嗯，明天下午参加活动，明天上午出去逛逛。嗯，晚安。晚安。我现在在七九八。我不想来北京的沙浦尾，我想去故宫。跟沙浦尾可不一样。嗯，比沙浦尾大。嗯，强多了。我就做了好多好多好多故宫的功课了，我还学习了。怎么鉴别那个大水缸？用你鉴别？那个叫门海，有的是清朝的，有的是明朝的。什么样的是清朝，什么样是明朝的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铜鎏金的，收口大的是明朝的，铁的口大的是明朝的。你看我功课做的多么足，结果去不了啊！黄牛票1000块钱。嗯。逛完了七九八，这个不适合我们的地方。适合我们接受了艺术的熏陶之后，不，我们是俗人，这个地方太高雅了。对呀、啊，所以我们接受了艺术的熏陶嘛，然后我们马上就要去吃烤鸭，好开心。酱包进去，哪有蘸酱的？我是这个菜刀王，我都不往大腿上吃了。我是这个菜刀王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它这个还有蒜点。之前郭德纲教过我怎么吃烤鸭的，但是我全忘了，都没记住。啊，你听相声就顾着傻乐。那听相声不乐干嘛？我还听过好几遍呢，那段相声里面有好多传统的文化跟知识可以学。郭德纲总教我，嗯，但是我一个都没记住。I'm a go-getter, so I don't go. I'm an introvert, superstitious globetrotter. She's a do-gooder, could do much better. 你要把脸贴进来，你的头太大。Some good food, some good weather, but I'm a paranoid by default sunsetter. Now we're never running on time.那样红吗？还好。我们俩去跟朋友喝了点酒，你觉得我这次走红毯发挥的怎么样？比去年强多了，没有那么尴尬了。但我还是特别特别紧张。我走红毯的时候，我手心都出汗，我觉得我特别僵硬。还好了。是吗？嗯。主要我今天对我这个造型特别不满意。觉得挺好的呀，人造型师给你抓的头发不好吗？主要是他们今天给我画的这个妆，我也感觉特别不自然，全都不信我。当时也没有，其实也就打了个底。对呀、啊，最主要是头发，
我直播的时候他们说我的头发，问我假发脸皮，然后说了之后我就都忍不住去想，没有这个头发抓的不比我抓的好吗？我觉得没有你发挥好，没有你抓的好。哎，泡个澡睡觉吧，明天见吧，晚安，晚安。I might lose my mind. Waking when the sun goes down. 他这么应该是在阳台晒太阳的，然后又给屋子的沙发上睡觉。这几天他们在家过的。不乖，肯定是又给我撕的满地打滚儿吃的，垃圾桶也翻了。就是出来三天，家里又没怎么弄乱糟糟的，都是猫跑的，又是水。哎，就家政吧，正好家里也该大扫除了。嗯，不要，都贵啊。不会，在五八同城到家精选找保洁服务平台上一口价下单，比以前打电话联系的方式透明很多，而且保洁品类全国58个城市当天约单，当天就到。嗯，外人去家里我还是不放心。哎，放心就行，都是经过平台筛选的，服务有保障，而且维权投诉24小时处理，跟以前的五八同城不一样了。那听起来还不错哎。而且现在有优惠，快点击视频左下角活动页面了解一下吧。复制评论区搜索口令，打开五八同城 APP 搜索明达班班，也可以转跳活动页面。活动期间市面价格最低，在这里领取优惠券就能参与，整个11都有活动哦。好吧，你可真厉害。